重大喜讯！抚顺顺成万达又要新开一家店，这是什么店呢？应该是个饮品店。这个名叫 Mooney， 还是叫 Mooney？ 这个牌确实比较罕见。我在沈阳溜达过挺多商场，也没见过这个牌。那两个字母 N 怎么发音呢？是发一个 N， 还是发两个 N？ 有没有朋友在外地别的城市喝过这个牌？到底好不好喝？顺成万达的茉莉奶白不知道生意怎么样。旁边的还有霸王茶姬。这爷爷不泡茶的环境不错啊。现在时间是晚上7点，顺成万达里边客流量还可以，当然可能是因为下雨的原因，稍微有点人少。环境当然是很不错的，清白，民以食为天。大家最关心的就是3楼有没有新开的饭店。今天3楼客流量好像还没1楼大呢。这是最新开的一家饭店，蜀味鲜冒菜，大家一直特别期待的收了的饭还在装修中。新福万达确实没有收了的饭和楼下那个模拟韩国奶。生姜杀人还挺多。小鹅黄倒闭挺长时间了，这个位置开汉马威德够用吗？开达美乐肯定是够用了。这些挺漂亮的墙原来都是店铺，现在都记不清原来是啥店了。